大家好，我叫李亚飞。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个关于创业 MVP 的一个故事。然后也是因为我发现近期大家在我们的 Rails 的哲学是等于全站去做一个产品，但是我们在主题分享的时候，大家现在就比较深入到某一个环节，然后我希望这次的创业经验能够给大家带来一些就是做产品上面的经验。然后今天我就分享一个主题为如何利用 Rails 21天迅速上线一个产品。之前做的确实是不是艺人，但是我觉得作为一个团队，这样的主题有点没有转机。在开始之前，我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我自己。我叫李亚飞，是来自深圳，在深圳一直是深圳 Ruby 社区的一个组织人。然后这几年的话，我自己做了蛮多的产品的，然后上面也列了几个，一个是创业营，然后角落、微软当然这些创业产品现在还在运营的话，就剩最后一个，然后其他几个就是现在有一些下线，有一些已经开源了。OK， 然后我个人的博客跟Ruby现在的账号写在这里，希望大家多多关注。看到这个头像的时候，大家有多少人见过我这个头像 ？OK， 然后很多人说我那个头像已经不太匹配我这个觉得，所以 OK。我会不方便进行一些革新。今天我们的主题非常看上去大家可能觉得非常标题党啊，因为很多文章就会很多书啊上面写如何21天开发一个网站，如何21天搞一个什么。但是我们今天的主题虽然涵盖的面很广，但是我会只讲一个主要的方面，就是关于我们 Rails 方向，尤其是 Rails 5应用在我们一个现在的 MVP 产品里面，这些新的技术，尤其是 TopLink 跟我们的 ITPack， 到底在这里面扮演什么角色？怎么能够快速让我们上线一个非常好，主要是体验非常好，我们不能打价格比以前更高的博客。OK， 然后其他方面的话，我在这里列了出来，就是真正要做一个非常好的创业产品，我们不仅仅需要技术。今天我会主要讲。然后大家在闲余的时间可以去多关注一下方向。第一是产品思维能力的锻炼，然后这方面现在已经有很多什么产品经理的相关的资源。然后以及一个舍弃能力，这个舍弃能力也是我们近几年就是成员最容易缺乏的方面。然后最后一点也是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运营能力。这个插在今天演讲的时候也提到，运营能力才是我们一个产品特别烂也可以搞到1000万。然后我在这里抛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观点，然后这个观点是什么呢？就是每一个 Rails 工程师都应该拥有一个长期维护的个人项目。大家有觉得达到这个目标的人，我希望看一下。OK， 就是有没有一个，比如说1年、2年，就不断的在维护自己一个产品。OK， 这个产品可以小可以大。OK， 我在这里我希望对大家在今天参会，我希望能够表达出来我这个一个观点，就是希望能够对大家帮助，就是每一个我们搞 Rails 的工程师应该去维护一个自己长期的一个项目。所以今天我为什么选这个主题，也是希望能够让大家能够站到更宏观的角度去，能够完成我们一个这样的一个产品，能够把 Rails 最大化地。今天
我用一个思维导图来列了一下我们今天的一些主要的讲的点。有几个方向，第一是我们的选型，因为这几年就是有一个大家都知道有一个趋势，就是前端无所不能，对吧？万能框架。那我们在选 Rails 5的时候，怎么能够说服老板，说服我们自己去继续选用我们的 Rails 5呢？然后今天我会在这个环节做一个分析。然后呢，第二是现在我们知道单做一个 Web 应用是不行的，然后我们如何能够快速开发一个微信的应用？这个环节有很多经验教训，我希望在这里给大家做一些分享，以后自己做产品的时候可以派上用场。然后最后的话就是大家已经忽视的，就是 Rails 应用的怎么能够让它对用户端更友好，怎么快速部署啊，我们的 CD 啊，相关的一些事情。OK， 我们程序员从第0步开始。第0步第一点就是我们的产品讨论。今天因为我们做这个介绍这个主题，我也想了很久，要不要就是变成打广告的性质？其实不是的我一定要只能找一个产品，然后找一个最近的产品，然后给大家通过这个产品的实际的发展情况来给大家做一个分享。所以第0步我们做产品讨论的时候，是以我们现在的一个产品80/20来作为一个原型的。这个产品非常适合我们做一个快速 MP 的时候一个构建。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我们仅花了1个下午就能讨论出来的一个需求框架。然后在这里面我简单讲一下这个产品一个功能点。然后第一，有3个端的角色，我们在做产品的时候，一定要是按照每一个角色、每一个用户的故事，然后来列出来它每一个的角色的这种功能。然后这里面分为3个端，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它屏幕上放到的。第一端是第一端是我们的微信用户端，就是我们的使用者；第2个是我们的作者；第3个就是平台管理端。这样一个80/20一个这种产品，我先讲一下它这个思路，就是现在知识变现，大家可能听过芬达这样的一个平台，那它会非常轻量的一个，我们提个问题，然后它就答，然后就中间可以直接收费这样一个产品。那我们依照这个思路做了一个，就是你发布一篇文章做一个收费，然后你发出去发到朋友圈，别人就可以很快的去看完之后看的时候就直接付费，就是这样一个功能。所以它分为3端，我这边列了几个功能，然后大家有兴趣可以体验，就是去体验这个功能，然后我接下来在做技术分析的时候可能会有帮助。然后我们再接下来看一下这几个功能的特点。第一，我们的作者端的话，就是它是一个 PC 端应用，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我们做 Rails 开发一个方向，就是它是一个 PC 端的，然后它可以在 PC 端去写我们的一个博客，写一个文章，然后分享到朋友圈，然后微信服务号端可以去做查询，去做一个管理。这是做的。然后第2就是读者端的话是一个微信端的应用，然后它可以在作者端分享过来的文章，然后就做一个支付，然后阅读，然后并且可以分享给第3个人。然后呢，最后一个是平台端就是我们的管理员端，然后怎么去做管理。这样一个功能还是我觉得非常好理解。然后我们这个需求理清楚之后，我们就要看。我们这个产品需要怎么做？就是第1步，我们的第1步，这个我一定要是一个吐槽点这个不要觉得第1步的话，我们的公司注册，大家也肯定就在做产品的时候有一个疑问，就是我们公司住在什么地方，然后怎么住？
然后什么时间就是该做哪件事最先。我们先做注册还是备案公众号？然后在这里我想问一下，大家有没有人知道右边这个图片的老者是谁 ？OK， 很厉害，这个是我内心就从小心灵就受影响的一个，我从来没有跟别人去讲过，但是今天我一定要讲一下，因为他这个理念虽然就是他在小学课本给我们讲过一个非常简短的一个文章的故事，就是统筹方法学。特别简单，特别容易，但是可能已经影响了我20年吧。然后我希望今天可以给大家也带来一些影响，就是非常简单一个思路，就是如何去排列你的事情，你这个顺序，尤其是咱们搞开发的那些提前筹备的一些事情。OK， 所以我们今天刚才我们列到3件事情，大家觉得先干哪一件？是公司注册呢，还是微信呢，还是？一起来。OK， 我们经过一些实践，我发现，最阻塞我们的，就是微信。OK， 公司注册反而可能在我在深圳那边注册一个公司反而可能比较简单。OK， 然后微信认证的时候就面临着几个问题。对，这个现在微信已经占据了我们80%的时间，对吧？因为你们刚扫一下的时候，我这个手机会震动，我很慌，因为做了反馈。那个我们看一下，微信端有那么多平台，我们看微信服务号、订阅号、开放平台，商务号 ，OK， 企业号，最近大家肯定是被刷屏的一个。小程序号，对吧？那这么多，我们第一件事，我们去做一个这样的微信端的产品，我们要弄清楚这玩意儿到底是要申请什么号。OK， 这个事情就是今天我们来说，这个产品可能申请了一个服务号，然后申请了一个订阅号，但是我们现在每个号要交300块钱每年的认证，然后我们今天交了。1200块钱，然后基本上把所有的号都申请到了。OK， 除了现在的小程序号、企业号，现在可能还没有收钱呢。OK， 我希望大家就像这种事情，它可能脱离在我们程序之外，但是需求是非常注意的。然后我今天专门去做了一些更新。我觉得我们这个世界接下来有一个很大的需求。我们这个世界会分为程序员和小程序员，没有real程序员跟什么其他语言的程序员，而是程序员和小程序员。OK， 我们再来看一下公司注册。公司注册的话，选一个好名字，这个名字，是一个非常有技巧的。对，可能很多人觉得我们公司好像叫8020，对吧？实际上这个是产品。公司名的话，我们其实定了一个小目标的，就是我们知道3G Signal 非常知名，对吧？是我们的鼻祖。OK， 那我们起了个名，想了半天，觉得80%还是跟它就是一串数字加一个多对，所以。大家在做自己产品的时候，也可以就是找一个酷的名字，然后会对大家很有帮助。然后第二就是你选择自在的什么位置 ，OK， 这个东西住在什么位置很有关键，就是比如我们住在前海的话 ，OK， 前海那边的房子才能买，然后大家才能租到那里。如果不是的话就不行了 ，OK， 然后还有很多税收优惠啊什么的。然后，所以这个过程环节就是大家建议找一个代办的公司去做。然后个人产品的话，也可以申请个人的方式。OK， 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域名备案，这个环节最快吐槽过。域名备案的话，我们准备好自己的头像。我们今天比如说我们是个熊猫，我们就拿着熊猫照上自己的
身份证，然后去投递。主要问题就是大家选域名的时候不要选 CN， 基本上不要，千万就是没有特殊情况不要选 C， 除非你是个国有的企业。然后呢，就是要准备好20天的这种时间，然后电话一定要准备好，不然的话就可能会被屏蔽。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进入今天的正题，就是我们的技术选型。这个我们的技术选型现在比较对我们 Rails 有很大竞争关系的，就是我们的 Node， 然后尤其是前端还有很多我们的框架，比如说 Angular、React， 这样的一些，还有现在的 Vue， 就是我们应该怎么选？在这里的话，我们做这样的一个小的产品，就是在我们快速开发阶段，现在最好的框架仍然是我们的 Rails 5，这个大家然后我在这里列了，而且不仅仅是 Rails， 大家可能还会选一些自己的组件，但是我在这里推荐就是我们要上全家桶。可能大家听到百度全家桶就觉得不好吧？然后我们的 Rails 全家桶为什么很好？然后我接下来会给它做一些分析。那这个全家桶的话，我们在这里列了我们的核心的几个 gem， 然后大家可以了解一下。然后我们重点接下来就是 TopLink 跟 Xcap 的相关的应用。那我为什么会选 Rails 5，然后而且是选了全家桶来做这件事呢？就是大家做前端，很多前端吃瓜群众，对吧？然后那吃瓜群众们为什么就是我们应该怎么说服他们？我觉得在 Rails 5这端，尤其是在 TopLink 的应用下，比如说跟 Vue 比，跟 React 比。核心的优势，第一就是我们的开发速度非常快。当然有个前提啊，就是所有的对比有一个前提，就是我们是一个轻前端应用。什么叫轻前端应用？就是我们的 JS 端不会非常重。那这个时候，如果你选了 Vue， 反而会造成我们的开发效率低。然后呢，第二，大家肯定还有一个单一的应用，肯定比我们的 Rails 应用快啊，体验好。就我们在这里不会放松对用户体验的标准的降低的，而且我可以就是100%的确认，就是我们用 TopLink 的方案，用户体验是比他们还要好的。然后呢，而且不会带来一些新的问题。更可贵的就是我们用 Node 的话，这个生态链还是有很大的改进空间，我们没有这方面的压力。然后，所以我站在更前端的角度，就是用户体验方面，现在 Rails 5依然是我们对用户最友好，而且开发速度最高的一个框架。然后呢，那 React 是跟 Vue 比较像，然后所以优势仍然保持。对，所以在这里我下了一个结论，就是轻前端应用下面 TopLink 5方案加上 Rails 5。远优于目前所有的前端框架。这是我们这个选题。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接下来的技术应用，就是我们很多人一看上来就把 TopLink 给干掉，为什么怎么排除这些难题，就是技术难题，就是如果遇到 TopLink 方面一些疑问的时候，其实瑞昨天在做的一些分享，我在这里可能就做一些补充。然后在进入这个环节之前，就是大家忽略了一个点，就是我们要不要做 MVP 下面的一个数据结构设计？那我们在这里的话，我们会花一个时间，比如说半天或者是1天。去做一个数据的结构的一个模型。OK， 这个模型的话，我在这里可以看到我们这样一个模型就足以能够表达我们每一个模块的设计。比如说我们现在的post
user order 之间这些关系。在这个地方，我想重点强调一下，就是有一个点，就是我们要善于利用那个外键，就是我们的外键可以专门命一个不同的 reader ID 跟 writer ID 去能够更清晰的表现我们这个用户跟表单，就是跟我们的文章之间的关系。如果是买家跟就是卖家这样的一个方式去更清楚去表现，这样的话能够让我们的系统就是比较非常清晰。这个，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接下来这个一个点，就是我们 Top Link 的应用跟一些关键点。在这个微信的应用下面，Top Link 就是在微信6.1的这种版本低一点版本的话，实际上它对单页应用支援是有问题的。然后我们需要在这个时候临时去调用关闭或者是相关的这个页面的这种关系。然后我们把大家可以看到我在最后这一列，就是当我们要某一个页面调用了 JS-SDK 的时候，我们把这个 Top Link 在页面上把它关掉。使用方式就是我们在一个 link 后面加上 data， 然后 Top Link false， 这是我们 Top Link 5的一个写法。然后这样就把这个页面关掉。然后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在我们操作不密等的时候，就是比如说我们一个元素它添加，就是第一次我们会添加一个节点，然后呢，等你返回再进来的时候，你这个操作没有密等，那这个时候有几种方式，我比较推荐的一种其实就是把当前页面的 cache 临时关闭，然后这样的话能够就直接完成了，就我们不做任何额外处理，就能够解决这个问题。那个Top Link 为什么会比单页应用更快，也是就是非常一个关键，就是我们的 cache 页，就是其他的单页应用可能在加载下一页的时候，它会到服务端先去请求 JSON 回来之后才能渲染页面，而咱 Top Link 的方案，如果它上一次加载过来，那直接从当前本地缓存直接就取出来了。然后他再去发一个请求到后端，把页面拉过来的时候，如果一致，它就不会更新了。所以这样的话，能够比我们的原来的速度更快。OK， 这是这个 Top Link 的这方面应用。其实，在21天开发一个这样的产品，而且体验没有问题，就是因为这些解决方案是非常简单。然后，如果大家遇到过什么 Top Link 5的方案，可以到之前我这边做的一个总结的一个文章下面去研究一下，然后其实是非常容易理解的。OK。然后第三个字典就是我们怎么做一个跟微信支付挂钩的体验非常良好的一个支付的方案。这个支付的方案，大家以前的做法可能就是我点一下微信支付的按钮，然后然后的话，我们可能要做一个轮询，去就等待后端把数据就是什么时候支付成功，然后微信端吐过来之后，我们再做一个支付。那我们能不能做一个零时延的方案？那在这里的话，我们就热搜5的生态就派上用场，我们的IPCap 就派上用场。我们看一下怎么做的。这是支付的这种效果，就是我点一下这个按钮，然后这边提示支付，然后这边有一个特别好的体验点，就是非常流畅，用户反馈就是超级流畅点，就是我点了支付，这边马上就页面就变成后面的效果，没有任何等待，也没有什么提示。那这样一个过程是怎么能够做，就是做 MVP 产品的时候能够做到这种效果？我们看一下这些应用的点，就是这是一个点按钮的时候，点向那个按钮的时候返回的 JS 片段。咱们 Rails 生态的前端
仍然是前端。我被所以这个 S 加就是我们这个 REST 前端的一个非常好的应用场景，就是我把后端的 Vue 型的GS 直接渲染到前端。大家可以看到，我这边就是把我要构造的这个订单的数据，然后直接用出截止集成，然后在下面直接 call。然后 call 完之后，我们这边有一个特别的地方，就是 Hashgraph 的应用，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在receive 的时候，我会把这个 spam 然后直接 false 掉，然后直接刷新页面。TopLink 现在新版的刷新页面的方式就是 visit， 不要带任何参数，这个页面当时就刷新。然后在我们 Hashgraph 端就直接把这个 order 订单做一个我们的 channel 就好了。然后什么时候订单支付的时候 send 这个 channel 的通知就 OK 了。然后这样的话，我们看到我们刚才这个效果，就大家做用户体验的时候是零延时去刷新页面，就是我们一点，微信端一般返回说支付成功，我们这边页面马上就做刷新了。OK， 这是我们 Hashgraph 加上 S 加的这个实现。我用过 Vue 的，我也用过 React 这些方案的这个实现，这个代码这个简洁程度就是代码量的比较的话，至少是3比1。OK， 所以我们 Rails 的前端仍然有我们的前端的优势。然后再来看一个，就是我们做一个应用的这种必要的点，然后跟大家做一些分享。就是我们做微信应用的话，用户体验不能差，就是主要的点就在于加载速度。那加载速度，刚才我们解决了一些加载问题。然后还有一个关键的点就是怎么能让我们请求来的数据的，就是页面要足够的小。那足够小的时候，就需要把 GS 这些做拆分。做拆分的时候，我们不可避免就是我们要做我们的 Rails 前端的事情，尤其是 Access Pipeline 的这个工作。这块工作的话，我这边抽离了一些基本的这种方式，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第一就是我们直接按角色划分，微信端的就定一个微信端的 layout， 然后作者端的就做一个 Writer 端的 layout， 然后管理端就有管理端的 layout。然后拆分完之后，我们有一个基础的，就这个跟像我们刚说的拆分一样，就是有一个基础 application JS， 然后呢 WeChat base、Writer base， 然后 admin base 这样的一个 JS 组件，然后再把 CSS 按类似的方式去拆。拆完之后，大家在做这样的用户好体验的时候，就是把 require tree 去掉，然后给每一个角色创建自己的 layout。然后在我们的Access RB 里面把这相关的这种配置加上 ，OK， 这样的话，我们的效果是300 KB 的速度，然后减到就是它的大小就是减到80 KB， 然后这样加的速度就是我们测试直接提升了300%，然后配合 CDN 的话，用户端的这种效果就是700毫秒用户就打开了。这个标准时间是2秒，就2秒内必须用户打开，这样的话不会流失用户。如果是700，就是非常优秀的一个方法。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一个 Hashgraph 就是更多的一个应用点，就是这样一个产品，它有一个很实际的需求，就是我有可能在电脑端打开这个文章，然后呢，我要在电脑端扫码阅读。那你不能每次都让我在手机上阅读这篇文章。那这个过程需要做一个电脑端的跟手机端的一个同步。那电脑端，而且用户没有去访问这个，就是没有去登录，没有登录信息。那这个时候如何解决这个问题呢？大家也可以就做一个小的思考。就用户没有在登录，然后他还需要及时的去
打开，然后用户在手机端访问，而且电脑端要及时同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用 Rails 的这个所有的都是 Rails 全家桶，就直接用这里面的基础站，非常简单的方案就是，我们每次用户在打开一个文章的时候，给它生成一个 token， 然后呢，这个 token 是关联在用户跟文章这个两个唯一绑定，就是他们两个键值绑定一个 token， 然后把它存在 Redis 里面。然后呢，我们再定一个 channel， 用户 post， 然后把这两个键值关联在一起。然后呢，如果用户在手机端下了订单，那电脑端因为绑定了这个 token， 直接按时 cap 通知就结束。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代码，非常简单。user post channel， 然后里面去定义这样的一个 channel， 然后在 notification 里面去通知我们相应的这个电脑端的这个 token， 然后我们的 token 端就告诉大家这个怎么存储跟绑定。对，生成的时候就用一个 UID 生成一下，然后绑到 order 上。然后呢，下单的话，其实就是把这个 token 所存的这个 value 是为 true。这样的话，这个需求就 OK 了。然后咱们这个应用现在就非常强大，就是我可以在电脑端点开，然后电脑端扫码，然后客户端就是在手机端直接支付，然后电脑端立马就同时刷新了。OK。最后一步还值得跟大家分享。OK， 分享的点就是我们的一个 Test Model 模式。Test Model 模式就是咱们在做微信应用的时候，最难的地方就是我们每次要扫码测试，每次扫码，对吧？手机端、PC 端的就是来回扫。那这个时候，我们来做一个。就是咱们做微信开发一定要有一个点，就是我们要做一个 user test debug， 然后把我们相关的 URL 去链上，然后这样的话，我们访问这个 URL 就生成一个用户访问这个 URL 就登录这个用户这样的一个方式，然后再生产完再把它关闭。然后包括微信支付的时候，你测试也是个很头疼的事情。那这个时候把这个模式打开，我们就直接模拟支付。OK， 这样的话。就能够快速让我们应用跑起来，就是开发包括测试。然后在测试模式的时候，也可以把我们以前一步任务创建，然后都可以改成同步，这样是一个实例。最后一点就是我们大家怎么能够让我们应用更快的发布，就是上我们 CDN。那个 Rails 应用上 CDN 就是一句话的事。所以我在这边举了两个例子，第一就是上某个云的 CD， 然后第二就是上我们图片的 CD， 就 OK 了，非常简单。然后呢，最后一点就是我建议每一个我们 Rails 工程师就维护自己的一个镜像或者一个模板，然后呢能够让我们的应用一键化发布，然后准备自己的这种脚本。最后一点就是我们的数据可视化，在运营工作的时候，大家就是能够想办法搜集到每一个用户的这种每个用户他投入进来的信息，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在这边就几行，就3行代码，主要是引入我们的图表库，然后一个 group data， 然后这样的话就把整个我们的用户数据就可以很快的去拿到，然后每日做一个分析。这在 Rails 应用是非常快的。OK， 然后这些运用观测数据就是你在你做的时候直接把它加起来。最后一步是做运营工作，我们今天不会太多分析。然后除了上面我们做产品选型之外，就是大家可以在
在外围做一些修炼，就是 UI 设计、产品设计跟运营能力这相关的一些工作。OK， 在最后的效果就是我们5月19号开始，然后6月6号就直接上线发布，然后现在是2800的用户，150篇的文章，然后虽然不多，但是还可以，3000加的这种销售额。好，我希望大家能够在自己的在热搜5的通道上，就是进行能够快速的推进运营我们的产品。然后最后的话，可能推荐一些小的文字，在过程中我们做程序员就要不断的抛出自己的文字。第一个就是做了一个热搜5的模板，然后还有一个浏览器勇士。最后有一个不相关的比如就是那个 React Native 的一个模板。在最后可能打一个小的广告，我们现在也在就跟插袋那样子我们想招一些这种做一线上的这种培训，然后给大家有兴趣就是在线上去学习，我们会配备1对1导师，这样给我们程序员就是能够快速升级这样的一个通道。对，最后就是大家有兴趣，在那个纸袋里可以看到我们那个公司的一些介绍吧。对，好，谢谢大家。